大家好，我是杨姐。看我在网上购买一个大空调啊，空调已经到了。空调到了，咱们打开看看，看看这网上购物的空调怎么样，好不好，能不能用着啊？把这空调给它打开，咱们看一下啊。这个是排气管、排风筒，这些放在一边，咱们试一下空调，看看空调怎么样。这空调挺精致啊。夏天没有空调不行啊，夏天没有空调太热了。试试看看这空调，这遥控器、安充电池，咱们试一下啊，看看这个空调好不好使啊？好使，看看这个空调啊，非常的管用。这打开之后啊，这个风就出来了。风力挺大的啊，也可以手动，这个也可以遥控。遥控咱们看一下，上面啊是手动的，在床上可以拿遥控器去操作。这网购的东西啊也挺好。现在我就已经把空调打开了，给朋友们看一下。我这个空调是海尔的，这个空调我是网购的，非常好，风力也挺大。手放在这块已经出凉风了。看看这个空调怎么样，精不精神？还可以吧？这是一体式的小空调，简单又省地方，不占空间。来，这小空调啊，我非常满意。空调也就试到这儿了，挺好的。这小空调试一试啊，方方面面都挺好。冷风也出来了，风力也挺大的啊。我现在给它关上，装起来。明哥要拉走了。到厂房啊去装修去。现在晚上4点多，我开始做饭了。今天用小柴火炉，在明哥院里，在这块啊做点饭。今天做点红烧肉炖土豆，焖点米饭。看这个小柴火炉怎么样？我又换了一个柴火炉。这个小柴火炉是搁明哥这块拿的。看这小柴火炉比上一个柴火炉啊烧着还好用。那个发飘，这个小柴火炉它沉，啊，做上锅它之后它稳定。这小火苗呼呼的，啊，火着起来之后啊，它一点烟都没有，这火苗也挺冲的。这小柴火炉木头还不用劈的那么小，啊，大块的就可以。我给朋友们看一下我劈多大块的木头。这小木头块劈的这么大，它也能放进去啊，轻松的放进去。看够大吧？你看咱们放进去啊，轻松的它就进去了。顺着这块啊，轻松的就填到炉子里了。随后这小火苗呼呼的就上来。这就是我们在外边旅游的生活。小房车是我们移动的家，小柴火炉是我们做饭的工具。出来旅游带一个小柴火炉挺好的。咱们带的煤气罐，有的地方啊它不给灌气儿，咱们用小柴火炉还可以做饭。就像我旅游这一溜道啊，到了广西巴马那块，咱们带这个罐啊，它就不给灌气儿。还有防城港都不给咱们罐灌气儿，就用柴火炉做饭。有这小柴火炉饿不着，还不用吃凉的。用这小柴火炉啊，咱们就能把饭做好，吃的热乎的饭，挺美的哈。朋友们，你们发现没有？用小柴火炉做饭比煤气罐做饭好吃，你们感觉到没有？我是感觉到用柴火做饭呢，就比那个气儿做饭好吃，两种味道。这里是明哥造车的营地，所有出厂的车全都开到这儿来了，车主到这块来提车。看这院里数一数，能有10来辆电动3轮小房车都已经出厂了。我那个电动3轮小房车现在开到厂房去了，在厂房里正在装修。在这块一边做饭一边拍个小视频，把我们在外边生活旅游的快乐分享给朋友们。现在饭已经做好了，
小炉子里的火啊已经没有了啊。看看这菜怎么样？菜已经做好了，出锅。今天晚饭就是红烧肉炖土豆。好了，饭菜已经上桌了。看我这红烧肉炖的啊，红烧肉炖土豆，红烧肉多，土豆少啊。饭也上桌了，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咱们下一个视频见，拜拜。